来来来，今天我们要做转化糖浆。材料很简单，就只有柠檬、白糖和清水，就是煮糖的时间比较长哦。把柠檬切半，挤出柠檬汁。这个柠檬哦，有一点干水，挤来挤去，好不容易才挤到，总算有30g 的柠檬汁。那我们一定要过筛那个柠檬汁，这样煮出来糖浆就不会结晶啊 ，crystalline。把水倒入锅中，开大火倒入白糖，记得哦，千万要记得不要搅拌，千万不要搅拌。我们整个过程哦，从现在开始到我们的糖浆煮好哦，我们都没有搅拌。不要搅拌是为了防止那些糖浆粘到窝的旁边，然后结晶就是 crystalline。大约5分钟后，水就开始煮滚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加入我们的柠檬汁，把大火转去小火，继续煮它25分钟。在煮的过程中啊，这些白色的气泡我们都把它捞起来，干净了，那我们就再等它煮滚。调好你的 timer， 这样你就可以轻松的等待哦。糖浆滚了之后呢，它会维持在104 Celsius 或者220 Fahrenheit 的温度很长时间，大约25分钟后，温度才上升到115 Celsius， 所以我们继续煮。当温度是115 Celsius 的时候，我们继续再煮多10分钟。我们的要求是127 Celsius 或者是260 Fahrenheit。10分钟后，你就要留意你的温度，还有那个糖浆。现在已经到124了，所以我们就要更注意了。OK， 现在是127 Celsius， 它的颜色就是这样哦，金黄色。等下它冷了之后哦，它的颜色会更深。128了，我们可以关火，然后就放凉它。这些大气泡都会自己消泡，所以不要去搅拌它。这个糖浆在热的时候是很流动性的，只是放凉了一下下哦，它的颜色已经加深了。大约1个小时，它就开始浓稠起来，就像那个蜂蜜一样。这个时候还有一点点的温热，你就把它倒进你的容器里面，让它完全冷却后才盖上盖子。最快的糖浆怎样就？我们烧开一点热水，把最快的糖浆倒入热水中。这是我1年前做的糖浆。煮大约5到10分钟，把糖煮到都融化了，没有结块了，煮到我们需要的浓稠度就可以关火。搞定，你要放它至少2天到5天才可以使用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哦，下次见，拜拜。